太好了，大公子有了后，我一定不会亏待你们沈家。多谢将军。哎，你还有什么话要说？成王败寇，我输给你了，无话可说。你不是输给了我，你是输给了天道轮回。把这个毒杀仙城主的叛贼给我拖下去。城主英明。都这个时辰了，沈清呢？李将军，臣在。沈清呢？他去接他妹妹来城主府与你相聚，一早就去了。好，沈清这个家伙，他不会要逃跑吧？去哪里？接夫人。沈清啊沈清，你别想跑。启禀城主，我家少爷真的不在。不在？他回来一趟，急急忙忙收拾行李往城外去了。沈清啊沈清，你以为你逃得了吗？杜甫，快。你快点回去把你妹妹接到城主府，我亲自为她置办婚礼。这大将军怎么老是喜欢动手动脚的？多谢将军。也不知道这力度哪儿舒服吗？你们，你，你们俩，哼！快，收拾收拾，陆之远当城主了，你是城主夫人。陆之远当城主了？不知道啊。管他呢。不去。你看我现在过得不比城主夫人快活多了。你疯了吗？城主夫人你都不当。左，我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我要嫁就嫁我喜欢的人，而不是什么城主夫人之位。兰儿说得好，兰儿说得好。你俩，还是快走吧。我当上城主了，你不满意？你有完没完？你放过我吧，我还没……陆之远，你有完没完？是我妹不对。他水性杨花，嚣张跋扈，是真的不适合你。既然跟我拜过堂，成过亲，这一辈子都是我的人。那跟你拜堂的人又不是他。沈清，你现在叫我追究你们沈家历代逃将的大罪吗？陆之远，你有完没完？是，替家的事情是我不对。那你呢？你冒充金主骗我们家的茶，还把遗诏那么重要的东西藏在我身上，你把我当什么了？被你骗的傻子吗？对不起，我错了。